扫地机绝对是我们账号被催更最厉害没有之一的内容了，但真的不是我们想当鸽子，主要是各家新机出的实在太快，一批接着一批，直到9月底，国补和各家秋季旗舰新品都陆续推出，我们知道这一次是真的不能再等了。所以我们在放弃质量和放弃时效之间选择了放弃休息。这期内容绝对是你能看到全网最全且最新的扫地机横屏内容。如果能对你有所帮助，还请3连支持一下，非常感谢。内容较长，各位可以自行跳转观看自己感兴趣的环节。那我们正片即刻启程。外观展示首当其冲第一款云鲸 G5， 上次横屏里面云鲸 G4 的表现就相当不错，这代延续了同样高性价比的同时，来看看性能上又有怎样的进步。追觅 S30 Pro Ultra 增强版，比起上一次横屏里的 S30， 后缀里又多了个增强二字，那究竟增强的部分在哪里呢？我们来一起探个究竟。科沃斯 T50 Pro T 系列的 T20 和 T30， 我们之前都有测试到，给我最终留下的印象就是小问题奇多无比，不知道这台体验上面是否会好上一些。美的 V15 Pro 自问世以来热度高的可怕，这次美的在这台机器上的宣发真的是下了老本，但上次我们的横屏里美的的机型结果真的还挺糟糕的，不知道这一代的结果如何。石头 P20 Pro 这代抛开性能不谈，但从外观来说绝对算是大刀阔斧一般的升级了，属于是最像石头的一机，不知道性能的提升能否像外观一样多。追觅 S40 增强版，其实本来这个位置是要留给 X40 增强的，但在测试途中发现后出的 S40 配置比 X40 甚至还要高一些，但价格却要划算许多，所以最终便由 S40 出战了。云鲸骁001 Max 原定这个位置是留给001本体的，也是测试到一半发现又出了 Max， 那作为云鲸冲击高端的第2代产品，表现又会如何呢？石头 G20S Ultra 这系列一直都是石头的高端产品线，这款也是这个系列的最新机型，那舍弃了祖传平板托布后的这系列效果会变得更好吗？最后一款科沃斯 X5 Pro Ultra AI。5000多的售价，本期的最贵机型，单看名字也是 buff 拉满了。那实际上是否也有拉满呢？就要实测出真知了。测试开始前，先放一个关前提醒，这个非常重要，各位务必详细查看后再使用本期内容，会对你的观看体验有很大的帮助和改观。那先来说第一项清洁能力对比，相比上一次把扫和拖手动控制变亮，在各家都在主打托管模式的今天，我最终决定铺设一个带边角、头发、干湿、混合、顽固污渍的综合测试场地，剩下的全交给各机器自行处理，全部机器开启托管模式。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只能祝各位机器好运。那我们先来看看地面的残留结果。追觅的2款仅在固体污渍的边角有少量残留，但没有形成清洁死角。更贵的 S40 残留也要更少一些。除此之外，没有任何残留，效果非常不错。P20 的边角是这项测试中唯一一款可以完全清洁干净的，但面对顽固污渍并没有进行针对性的处理，整个场地也还有少量的干垃圾残留。旗舰款的 G20 虽然没有干垃圾残留，但顽固污渍表现同样不怎么样，且边角有一个不到1厘米的清洁死角。云鲸的2款在这项上结果几乎没有差异，同样也是有边角的清洁死角，但因为程序上都会进行多次复拖，顽固污渍的印记明显浅了很多。美的虽然会针对顽固污渍做处理，但湿污渍的区域残留却比较严重，地面会留下很明显的脏水印。X5 也同样是在边角没有处理好，甚至会把污渍带到原本没有铺设到的区域。但最后的 T50 Pro 结果则是最抽象的，在回充时还出现了无法返回基站的 bug， 救援时掀开底部有巨量的污渍，那究其原因，猜测可能是因为猫砂没有正确吸入，卡在吸口附近后又沾到了湿垃圾，导致直接整个集成系统罢工。手动放回基站自清洁后，头发在滚刷缠绕的也是非常死，小轮子上也有少量的污渍残留。那除了这款外，各家机器清洁完后的机器底部状态我也做了记录。P20 的滚刷因为是分体式设计，虽然初衷是为了防缠绕，但结果来说，这个中间分开的部分反而成为了头发的好去处。我们在测试到一半的时候，就有听到机器会发出异响，想来就是这个缠好的头发锤和地面碰撞发出的了。那剩下的机器我就不一一点评了，直接给各位放个文字总结版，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在简介处找到完整过程。另外，各机器的智能判断逻辑也给各位放个文字版本，这个各家的差异还蛮大的。追觅、石头、美的3家选择增加单次运行的时间，提升清洁力；云鲸则是选择多次出动，科沃斯则是毫无准备，感觉就是根据面积判断进行了一次简单的清扫。那从这项清洁能力测试的结果也不难看出，在面对常规污渍的情况下，各家机器基本都是可以搞定的。贴边和防缠绕这2个今年各家都在攻克且在大肆宣传的地方，也确实是更加容易出问题。那既然如此，我们就一不做二不休，针对这2项分别来个单独的极限测试。先来说贴边，我们原定是复刻上一次的横屏测试场地，但考虑到各家近半年都在这项上面猛发力，那我们也总归是要加些筹码才对。场地仍然保持了内外内拐角的假墙、不规则墙体以及大小2个规格的圆柱体和电脑椅的底，但污渍量直接翻了3倍。看看在这种汪汪队拆家后级别的环境下，各机器表现如何？在没有顽固污渍和头发的情况下，上一项测试边角结果最好的 P20 Pro 这项上稳坐第1，甚至要比自家的 G20 还要好上特别多。那除了科沃斯以外的其他机器表现也都还不错，云鲸和美的对于电脑椅这种不规则区域清洁效果非常好。
好，都会尽可能的往里探入，但在内边角仍会有一个清洁死角。除此之外，云鲸的两款对于圆柱体的边角清洁效果相比其他的机器也要更好。追觅的两款则是在边角清洁效果上是本期全部机器里表现最好的，但即便有能够贴边清扫干净的能力，但对于这种不规则区域，它从上一代开始就是这种非常保守的程序设定，不会再往多探一步。那上一项拉胯的 T50 Pro 这项倒是没有翻车，虽然相比上面的机型整体来说会差一些，但也姑且还在可以接受的范畴里。但本期最贵的 X5 表现则不像是今年的机型，真的非常的差，没有一个区域是清扫干净的。结合我们年初的测试结果综合来看，虽然各家都达不到宣传页上那种机械臂一探啥缝隙都能搞定的夸张效果，但确实也都有很大的进步。日常家用来说，应该都不会有什么问题了。除了科沃斯，那说真的，感觉它最新旗舰的 X5 单看这项的表现，还不如上次测试的性价比机型 T20S， 挺不理解的。那最后再放一个文字版的结果总结，可供你做一个省流参考。另外，这项的结果还可以结合后面会提到的模拟家中环境测试的路径规划，一并做参考。那这里我们先按下不表，继续我们的清洁测试下一项毛发缠绕。那如果有看过食品宣传页的朋友，应该不难发现，今年各家在毛发缠绕这个点的宣传上面可以说是不遗余力的。那既然厂家宣传的如此自信，那我们就用极限测试环境再来一次单独的毛发测试，攒上大量的头发以及毛发，在当中再混杂一些湿润状态下的头发。那这个状态下，就算是今年最新的洗涤机，应该一大半都会翻车。所以这项的结果，各家都会缠绕是可预料到的合理结果。那在都缠绕的状态下，谁更好处理呢 ？S40 表现最好，缠绕是全部机器里最少的，这个点也是机身形态上 S40 相比 S30最大的提升。云鲸的两款和 S30虽然因为实在毛发量太多没有吸进去，但也并未缠死在滚刷上，清理起来非常方便。日常环境来说，这4款应该都是可以做到不缠绕的。剩余的5款产品，美的艰难但坚持着，虽然听声音早就在中途已经缠死，但仍可以在不爆错的情况下走完全程。两款石头和 T50 则是清扫到一半，机器就需要人工救援，滚刷均已经缠死。最差的还是 X5，清扫不到半程就需要人工救援一次不说，在回血的过程中还需要救援它第2次，且每次都是滚刷边刷完全缠死的状态，清理起来非常的困难。那如果你的家中毛发量同样很多的话，这项的结果应该能对你起到很大的参考作用。那正常家庭的话，上面的清洁测试环节应该是已经够用了，但我对于这期视频的目标可是百科全书，所以一些你可能会遇到的情况，我也都帮你们测试到了。比如你的家中有一块地毯，这项上面我们上次横屏用的是短毛地毯，结果各家几乎没有差异，所以本次测试我们直接难度升级，用20克的猫砂加10克的方便面渣模拟日常家中的碎屑污渍，均匀的撒在长毛地毯上，开启各机器能开启的最高吸力，各走一次，计算前后成盒的重量差异，每次测试后用吸尘器进行场地复原。虽然最终结果仍会有微量偏差，但作为能力测试的结果来说，也是绰绰有余了。结果上来看，两款石头和 S40 增强版3台机器表现最好，余下的机型里面，两款云鲸程序设定上会选择规避地毯，因此无法参加本项测试。美的则是吸了，但又好像没吸如吸。那这项展示的是理论上各家机器的最好效果，但是否真的能清洁到，其实还是个未知数。这里呢也同样卖个关子，一会儿再聊。因为除了地毯外，乐章测试也在我们的考量范畴内，尤其是这项还是部分新机的主推配置。一般来说，家中最高的门槛也不会超过1厘米，但为了测试出各家机型的上限，我们准备了从 1.2 到 3.6厘米的障碍，最终的结果还是不错的。各家机型都可以越过 1.2厘米的高度，已经可以满足正常家用。两款主打越障高达4厘米的石头可以越过 2.4厘米的高度，但也折在了 3.6厘米的高墙就是了。低矮区域可通过高度这项并不需要测试，只要看机器人高度即可。一般来说，比机器人高个1厘米左右就可以通过。各位也可以结合自家的最低区域高度做选购参考，但不一定是越低越好。牺牲雷达后，高度虽然会降低，但也会有其他的副作用，我们后面会提。另外，如果你的家中有楼梯或者高低落差，那防跌落也要在你的考量范畴内。我们将全部的机器放置在悬空的台面上，让它们进行清扫。程序上不设置禁区，那在不考虑开启特定程序的情况下，各机器这项上都是没有问题的，令人非常安心。那么以上有关扫地机清洁能力如何，能不能扫到位的问题，就都给各位解决了。下面再来聊一些有关好不好用、省不省心、体验方面的测试。那最重要的就是避障方面了，毕竟比起指望扫地机把脏的地方清洁干净，维持住干净状态的同时，不要有意外发生，才是更多朋友在意的点。我们准备了和上次横屏完全一致的测试环境，上次测试的9款结果你们也可以一并做参考。那先来说大结论，相比上次的结果，总体来说还是要好上不少的。上一次表现就很不错的追觅，这回也是再一次扫出了全场高光。S40白天和夜晚2次测试加起来，也仅是轻微的碰到了一下空塑料袋。S30虽然不如 S40，但也算是第一梯队的优秀了。同样在这个档位的还有001 Max 和 G20S Ultra 2款。剩余的机器里面，科沃斯 X5在亮光环境下表现非常不错，但暗光场景下十分拉胯。美的和 T50则是把能撞的全撞了一遍，甚至会带着拖鞋桌子走上一段距离。那剩下的结果出于时长考虑，我正片就用文字版来做总结了，各位可以自行暂停细看，我呢就继续下一个测试了。因为避障测试其实还没有结束，家中除了物体外，人和宠物也要考虑进去。我让全部机器在同一块场地进行了清洁，期间人会进行走过、停留以及模拟猫猫走过和与机器友好互动，均使用智能或托管模式观察机器的反
反馈。先来说对清扫的影响，两台追觅和 T50 Pro 会把人走过的区域进行补扫，但人停留的区域仍会进行漏扫。J5则是唯一一台会把全部绕行区域再次重扫的机型，其余的机器均不会执行补扫操作。除此之外，变量逻辑里面最让人不理解的反而是售价最贵的 X5 Pro Ultra， 以及全部将雷达从顶部去掉的机器，对于正面的意外情况都毫无准备，仅能针对正面进行不同形式的避让操作。所以目前来看，是让机器更低增加清洁覆盖面积，还是追求安全减少碰撞次数，就要根据家中的情况做取舍了。家中除了会有人以外，还会有很多的意外情况，比如断电、断网，或者家里宠物帮你关了一扇门什么的，都是有可能会发生的，对吧？所以我们也是针对上述的情况做了测试。另外，在无任务状态下，机器是否会自己返回基站也一并测试了。相比上次横屏的大量满屋转，新一批机器的处理方式就要好一些了，但不多。两台机器搞不定断网，只有2台机器可以搞定断电。那至于关门嘛，仍有5台机器还会满屋乱转。如果你的家中有某项不太稳定，那可以参考一下这项的测试结果。建图测试方面，我们以一间80平左右的房屋进行测试，这项的结果不用太在意，毕竟也就是操作一次一劳永逸的事情。过程就给各位快进了，放一个文字版的结果，各位感兴趣的话可以暂停观看一下，能够正确识别出全部房间的机器，给各位做个突出显示。经过手动校正后的画面也给各位放出来了，可以一并看一下。基本上这个状态就是你们买回后打开 APP 会看到的画面了。建图之后，我还让全部的机器在这个测试场地中开启全托管或自动模式运行了一次，这个也是最符合常规家庭的测试项目了。完整的清扫过程再简介，那值得提及的部分我就都整理成文字版本了，各位可以暂停细看一下。如果你的家中有和我测试环境相似的地方，应该能对你起到很大的参考效果。那如果没有，也欢迎你在弹幕或评论分享一下你家的情况，我们也会在下次的扫地机横屏项目中持续完善，像是地毯的清洁效果、电脑椅附近的处理方式等，都可以结合上面的测试项目和这项结果一并查看，你会得到一个更加完整的综合结论。那考虑到时长，我这里就不展开来聊了。耗电量和单次清扫用时，我也接着这项测试一并测试出来了。因为机器人自清洁和烘干等操作也会持续耗电，所以一旦机器在运行状态下电量过低，就会返回充电后再继续进行清扫。虽然逻辑上最终也会完成清扫，但如果不想你都下班回来了，它还没有工作完的话，最好还是让它的电量可以覆盖你的房间大小。那我这边也做了一个不算严谨的计算，可以供你做一个辅助参考，有个基础印象。实际使用根据情况不同，波动幅度会很大。噪音方面，我们先来说烘干时，毕竟机器运行时你大概率也不会在家。表现最好的是追觅和云鲸的4款机器，除非贴着听，否则几乎无感。感知最强的是美的和科沃斯的 T50 Pro。如果你的基站放置位置附近经常有人的话，这项你可以优先考虑一下。托管模式运行状态下，最吵的同样是美的和2台科沃斯，运行起来和个小推土机一样。楼层隔音效果一般的话，为了邻里和谐，还是推荐你选个声音低的。至于自清洗的噪音就都很吵了，这个属于是各家都没什么办法。不过好在时间很短，都是3-4分钟就可以结束。另外，各机器的烘干时间也顺便给你们放出来了。比起洗涤机那边越来越卷的时间竞赛，扫地机这边用时上还都挺统一的。那至于烘干效果，就都用文字版来展示了。这项上各家做的都挺不错的，画面拍的话也看不出来什么差异。我都是取了最低烘干时间效果做的记录，再分别加上个1小时，各家怎么应该都可以完全烘透了。语音指令这边，我们在上次测试的10条语音基础上又增加了5条非常规语音。毕竟现在各家详情上全是XXGPT 嘛，就像是找到了什么流量密码一样。结果来说还是可以的，确实要比上一代有着较大的提升。那详细的回复字数太多，我这里就把回复做省略了，方便你们观看。结果来说，追觅和石头在这方面效果最好，其他的机器常规指令也都可以正常执行。不过怎么说呢，扫地机目前这个状态，我觉得是已经够用了，倒也没必要接着卷。毕竟再卷10年，我觉得也不如一句小爱同学我在，帮我一键3连。好的，十分感谢。那软件方面，除了常规的机器控制外，一些特色功能和设置我也帮你们做了汇总，可以看看有没有你会感兴趣的功能。软件名称和可联动的设备我也都放在这里了。不过共通的一个点就是，除了J5外，现在各家机器都支持摄像头操控拍照或摄像了。那既然如此，我也斗胆客串一下数码区博主，做个旗舰机型画质对比。那结果来说，确实非常旗舰哈。虽然和 iPhone 4S、小米6这些神机有那么些许差距，但比起一众的塞班系统，优势还是很明显的。那目前来说，这个功能更多的还是作为一个监控摄像头，只要拍到就算胜利。画质硬要说的话 ，S30、S40、001和 G20 4款画质上会更好一些。基站尺寸这边各家的数据我也都放在这里了。另外水箱版本的高度预留和打算做嵌入式底部高度预留，我也一并帮各位做了测试。如果你的家中还在装修阶段，暂时不急定型号买机器的话，那其实只要预留好上下水位置和柜体门板预留一个15厘米左右的扫地机出入口缝隙即可。如果是准备购买水箱版本的朋友，各机器的水箱容积也可以看一下，因为这代的产品差异还蛮大的。尤其是北方地面环境本就干燥的朋友，房间还太大的话，是存在水箱
箱太小，一次一换水的可能性的。那最后就是各家的耗材费用和售后政策了。耗材这边因为各家机器都太新，很多机器配件都还没有开始售卖，售后这边各家差异就不大了。表现最好的是美的，可以支持以换代修，只能说品牌力还是很强的，就是产品本身的实力实在是一言难尽。那么全部的测试到这里就都结束了。如果是线性看下来的话，你应该已经知晓了本期机器的一切。但下面要聊的总结部分，你最好是也听一听。我将测试过程中随笔记录的点点滴滴也都放到里面了，应该还可以对你的选购起到一定的参考作用。我们按照品牌做划分，一个一个来聊。那从本期售价最低的云鲸 G5 开始聊起。用一个词来形容今年云鲸的话，我想用贴心二字。相比于上次横屏的 G4，这台机器基本属于是增量不加价的升级，技术参数提升了很多，噪音相比上一代也是有所降低，但价格却没做任何的增长，依旧保持原本云鲸的优点。在外在因素影响的环境下，实际信息覆盖率可以做到本期最佳，整机防尘漏的效果也还处于第一梯队。APP 提示非常到位，机身上还有大量的贴纸，云鲸是真的希望你可以用的舒心。但同样的缺点也仍有继承，无论是键图效果还是语音控制，也许是为了把智能让位给逍遥，这系列在智能程度上相比其他机型来说已经落了整整一代。那如果你对于人机交互、边角清理的需求不高，但想要一台性价比高、可以处理毛发且贴心易用的扫地机，那这款仍可以作为你的首选之一。逍遥001 Max 作为云鲸冲击高端的第一代产品，虽然距离满分答卷还有一定的距离，但我觉得本期的测试结果来说也是可以令人接受的。最大的提升是增加了语音控制和避障效果，虽然相比其他品牌的智能程度上来说还有一些距离，但也达到了今年扫地机旗舰该有的水平。且因为有机神10内下的大吸力，虽然用的是同款滚刷，但毛发的处理要比 G5 还能好一些。但面对动态避障的时候，也变得和其他品牌机器一样唯唯诺诺，少了那份冲劲儿。总的来说，我觉得是一款值得购买的产品，但5000的售价就注定了它很难成为你的首选。个人来说，我还蛮期待下一代002的。Dreame S30 Pro Ultra 增强版和 S40 增强版两台机器，我就放到一起来说了。同样一个词来形容的话，我会用稳定二字。这个不仅在扫地机上，Dreame的全线产品都有给到我这个感觉。那至于为什么，你看现在屏幕的内容显示量就知道了，真的是非常扎实好用。在我们各种极限测试下，两台机器也几乎不会出现 bug 方面的问题。各项测试的结果来看，无论是毛发还是贴边、避障还是智能，基本每一项都在优等生的队列里。这个真的是要靠代积累的。这个也是为什么我把两台机器放到一起来说的原因。两台机器无论是外观还是配置，几乎就只有一个滚刷样式的差异。那更新的这版滚刷也确实让毛发缠绕的效果好上了太多。但除此之外，你会发现在避障结果、贴边处理、地毯吸力，甚至在键图精确度上都有所提升。而这两台机器在价格上的差异却仅有300元。不追求外在的变化，而是实打实的在打磨提升内在的能力，和后面要聊的品牌比，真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那当然也有缺点，目前来说，它对于低矮区的清洁覆盖率还不太够，对于地毯的识别效果来说，也不如后面会提到的石头来得好。贴边效果虽然非常优秀，但谨慎的避障策略也会让它在面对一些不规则障碍物时存在一定的漏扫区。但总的来说，绝对是一款瑕不掩瑜的好产品。那最新发布的 X50，在我录制这些内容的时候，虽然看配置来说提升很多，我个人还是非常感兴趣的，但因为仍处在预售阶段，确实是赶不上本次横屏了。但 X40增强版我倒是有测试一部分，结论来说和 S40增强版真的使用体验差别不大。结合价格综合考虑的话，无论是对比自家其余机型，还是本期出现的其他品牌机型， S40都在我的优先推荐列表里面。那至于 S30 Pro Ultra 增强版本身的产品实力也是没有问题的，如果后续会进一步降价的话，同样也是值得购买的一款产品。那下来科沃斯 T50 Pro 这个品牌在上次横屏之前，我对它的固有印象真的还蛮好的，毕竟是最早做扫地机的品牌。但放在今天，我对这个品牌的评价甚至不需要一个词，只要字就可以，白，是真的白。其实上次横屏我就隐约有这个感觉 ，T20 和 T30明明是隔代的产品，但测试结果却基本没什么差异。那我当时以为是 T30刚好提升不多，还被我逮到了。但到 T50测试完的今天，我觉得就是没得洗，就是单纯的白。他们是真的很努力的在想着下一代产品增加什么新的名词上去。就配置提升了好几版，然后一看测试结果，和 T30比基本都没什么差距。所谓的智能 AI 托管，最多算是个托管，和智能基本不沾边。机器测试途中也是问题频出，但就这样，它仍然是我本期最推荐的科沃斯机器。因为 X5 Pro Ultra AI 更是个重量级，同样 bug 一堆不说，多项测试结果也都是垫底的存在。那 OK， 我们抛开产品力不谈，它名字都带 AI 了，总要聊聊智能吧。行，那就聊聊智能。确实常规指令可以对答如流，那问题是谁现在做不到呢？稍微进阶一点，一个基础的人名问题，回答都是抱歉，我不太理解。那这句的回答也同样是我对这个品牌的印象。重营销的效果就这么好吗？大家可能有所不知，我们才出不久的洗涤机横屏里面，同样我不推荐的天可
和科沃斯是同一家公司，但无论是天歌还是科沃斯，销量都是常年在销量榜上的存在。那为了账号能多活一阵子，我就点到为止吧。希望有一天科沃斯可以用产品实力来打我的脸。那在今天这个时点，我觉得这两台机器真的很难在你的选购考虑清单内。那同样在洗涤机那边，今年显露颓势的石头，在扫地机这边倒是进行了大刀阔斧、有如新生一般的迭代升级。从这系列组成的平板拖布都换成了旋转拖布，也不难发现，今年的石头决心真的很大。那 P20 Pro 和 G20S Ultra 两款产品，我就放到一起来说了。同样用一个词来形容的话，我觉得可以用蜕变来形容。提升的部分真的很多，外观变得小巧圆润，人机交互的语音也相当不错，机身的高度也是做得很低，对于地毯的清扫效果也是非常友善，越障能力相比其他的机器也要更强，贴边清扫的效果也是非常不错。如果家中有很多10厘米左右或以下的低矮区域，石头基本可以作为你的首选。目前最大的问题是毛发缠绕很夸张，而且这个因为是产品结构问题，后面就算是软件推送固件升级，应该也解决不了。除此之外，因为雷达内置的原因，避障表现也较为一般，智能托管模式的清扫逻辑也还有提升空间。如果你无法安装自动上下水的话，水箱版我也推荐你慎重考虑。为了外观，水箱的容积相比以前的机器来说太小了一些，再加上估计是一次性升级太多，机器 bug 是真的多的夸张，就看下来倒是没有什么特别致命的。理论上软件多升级几次应该会有所改善，但也确实是理论上，因为后面石头会继续出新产品抢占市场，还是沉下心来优化现有产品，谁也不好说。但至少我是不知道的。那如果你细心的话，会发现这整段我是没有提到型号的，因为上面说的所有总结部分，你放到两台机器上面都完全适用，甚至大部分测试环节下说的更早、价格更便宜的 P20 Pro 反而效果更好。那抛开一些看起来有理解不了的参数外，技术参数上两款产品也确实没啥差别。也许多次软件升级后 G20S Ultra 会更强，但只看本期的测试结果来说，如果你的家中完全没有毛发困扰，平时又经常捣鼓智能设备，能够接受偶尔机器犯个病，需要它不仅可以贴边，还能越障钻低矮区域清洁的话，那 P20 Pro 可以作为你的首选之一。最后的美的 V15 Pro 一个词来形容的话，我觉得就是努力。那这个词放在这里，它既是个褒义词，也同样是个贬义词。褒义词是指对比上次美的 W20 的测试结果真的是好了不止一丁半点。那贬义词的点在于，当需要用努力来认可一个产品的时候，也就证明了目前仍没有特别拿得出手的成果。W20 我上次对它的结论看着多，但其实总结起来就俩字儿。别买，但这代我至少觉得是一个可以出现在家中的家电了。但对比同时期的其他品牌机器，感觉最多能和科沃斯比个高低，还不一定比得过。避障、贴边、毛发缠绕、建图效果、托管运行逻辑，都和目前的各家旗舰新机有着隔代一般的差距，甚至可能隔了不止一代。体验上也不算好，运行噪音和烘干噪音也都非常的高。唯一追上来的只有语音回复效果表现不错，但这项对于扫地机而言本身就是锦上添花，指望这一个点抹平差距是不可能的。但毕竟和上一款也就才隔了半年，虽然起步是真的晚，别人跑得还飞快，但追的速度也不差。再过几代，假以时日，追平和主流品牌的差距也不是没有可能。再凭借着美的的口碑和售后政策，未必不能抢占市场的一方江山。但这都是后话了。至少这代的美的，我仍然不推荐你购买，还是术业有专攻吧。虽然在清洁界内，无论是扫地机还是洗地机，我都没有推荐，但美的的厨电还是非常扎实的。像是2个月前测试的烟机就相当的不错。OK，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全部产品的官方旗舰店链接我都有放到视频的置顶评论区，如果你有需要的话，可以去了解一下，根据自家情况自由做选择即可。你们能买到适合自己的产品，我能挣到一定的佣金，产品力高的品牌还能有更多的销量，实现3方共赢，也是非常感谢朋友们一直以来的支持。你们的每一次听完点击下单和3连支持，都是支撑我们继续做这种内容下去的最大动力。那也借机向各位精神股东们汇报一下，目前我们靠这个形式已经可以实现初步的盈利。老粉应该会发现，我们今年的商单数量明显是要少了很多的。那我这个人也没有什么大志向，改变大市场环境这种事情我不想做也做不来，但至少会尽我所能把这个账号维持现有的模式多一些时日。以目前一年深度测试40台洗地机、20台扫机的频率来说，真的顺利的话，3年之后你可以在我这里直接看到中国清洁店发展变天时也说不定。那么视频学最后的最后，衷心祝愿各位可以买到适合自己的心仪产品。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